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一杯水，全家老小都能喝。希望我的科普能让大家少花冤枉钱，少走些弯路。就算只有一个人给我点赞，我也会坚持做下去。言归正传，很多人感冒咳嗽后，不少人出现嗓子疼、发烧、鼻塞，咳嗽更是一咳好几天，反反复复总不好。一去药店就被推一堆药，每次都要花上大几百，什么中药、西药、消炎药、退烧药，五花八门。其实记好这杯葱姜萝卜水就好，做法也很简单，用带皮的葱根，再加上生姜和白萝卜，加适量水一起煮10分钟，煮好后趁热喝就行。萝卜化痰，葱根、生姜可以温肺散寒、宣肺、止咳化痰，大伙都记下了吗？